一转眼又到七夕了呢。听说七夕这天是银河上的两颗星一年一度相会的一天，也是许下心愿就会实现的一天。 Bronya 从来都没有相信过传说这种东西，但是如果真的有那样的传说存在，如果真的有神明大人可以听见，如果真的什么样的心愿都能够实现，希尔，那我的愿望就是如果可以再次与你相见就好了。